各位棋友，今天继续来为大家讲解梅花谱顺炮、横车、破直车第三局第三讲。本局主要为大家讲解当头炮的攻杀技巧，同时也展现了斗具匠心的七步双杯陷阱杀招。下面我们就快速的进入棋局分支变化。黑车吃掉红兵，准备车3进1来吃红方的8路马。红象7进9，不让黑车3进1来吃红马。黑棋就选择卒7进1活通马路。红棋4、6进5，黑棋这里就有两种变化。第一种车3进2，准备车3平2来吃红马，吃红炮。第二种卒1进1活通边马。我们在前面为大家讲解了黑棋车3进2的变化步行。今天我们继续来看黑棋的第一种变化，卒1进1活通边马。红车9平7就来对黑方的3路车。黑棋这里又有两种变化，第一种砍掉红车交换，第二种车3平6不跟红车交换。今天我们继续来看黑棋的第一种变化，车3进5吃掉红车，红象飞掉黑车。这样一交换呢，黑棋突然发觉自己没有棋好走，因为这个马跳不出来，在红方的马队里，这个车呢又被红炮封锁在家里。他这里就有马7进6卒9进1走闲招的变化。我们在前面为大家讲解了黑棋马7进6的变化步行。今天我们继续来看黑棋的第二种变化，卒9进1走闲招。红象3进1，黑象7进9，红兵3进1就来对黑卒。黑卒拱掉红兵，红象飞掉黑卒。走到这里，黑棋又有两种变化，第一种象9退棋，第二种马7进9。我们也逐一的为大家演变一下。如果黑棋选择象9退棋，红象3退1，黑象7进9，红象1退3，黑象9退7。这时候红棋就准备诱使黑棋来进攻，马3进4诱使黑棋来打中兵。这样一走，黑棋当然十分的高兴，因为他没有棋好走。炮5进4打掉红方的中兵，红帅5平6诱使黑棋炮5平4来将军。而黑棋进3，他如果炮5平4来将军，红方炮至中路，他的中路空虚，红棋这里有车6退1吃后炮的棋。黑棋就选择象7进9，红马4进5，黑马如果踹掉红马，红炮5进4打掉黑马，这里还吃了他的4路炮。黑棋就选择炮5平4重炮一将。没想到红棋这里也不走马5退6卡在中间，他选择马8进6卡在中间。黑马7进5就踹掉红方的5路马。没想到这一步棋呢，是红棋精心给黑方设下了一个圈套。炮5进5打掉黑方的中象一将，黑棋4、5进6就把红炮关在里面。红棋这里就巧妙的腾挪，炮8平2。这步几个意思呢？准备炮2进7到底线天地炮绞杀黑方，而黑棋这里又不能走马5退7，因为红炮有5退4，下一步炮2平5重炮绞杀黑方的棋。黑棋就选择前炮平8拦住红方的2路炮，炮一将。红车如果车6退1吃掉黑炮，黑象3进5飞掉红炮，红车6平5砍掉黑象一将，黑棋4、6进5。红车吃掉黑马的时候，黑棋有车1平4来拴连住红方6路马的棋，因为红帅在外面，这样双方都是车马炮，而红棋子力被拴不好。本局实战呢，红棋居然给黑方设下圈套，他这里就不走车6退1吃黑方的4路炮，马6进8准备用马来踹黑方的4路炮，黑炮4平2就别住红方的马腿，红炮2平5就拴连住黑方的5路马。黑棋这里又有两种变化，第一种马1进2，第二种炮8退3来打红方的8路马。我们在上一讲为大家讲解了黑棋马1进2的变化步行。今天我们来看黑棋的第二种变化，炮8退3来打红方的8路马。没想到红棋这里就走出一步巧妙的好棋，7步就绞杀了黑方。
棋友们在这里手机也可以按下暂停键，看看如果你执红棋，在这种阵型下如何攻击黑方。大家可以把你的想法以画弹幕的形式画出来，看看跟我讲的这个杀招一样吗？好，这里我就来给大家讲解一下红棋头出妙手，前炮进一，这不几个意思呢？请我们看一下，顶住黑将，准备下一步车6进一，困逼黑将。而黑棋这里无论4 6进5吃掉红方的前炮，还是4 6退5吃掉红方的前炮，红车6进一到底线一将，就是铁门栓的杀招。黑棋象又无处飞，他就选择炮2退2，守住将门线。红棋这里就步步紧逼，车6平棋又来吃黑方的3路象。这样一走，有很多棋友可能会想到，这不是在黑方的马嘴里吗？但是棋友们细细的看一下，黑棋如果马1退3踹掉红车，红马8进7踹掉黑马1将，黑将不能5平4，就是个绝杀。而黑棋也看到这里不能踹红方的7路车，下一步这里砍象又是杀招，他就选择炮2进2，还是别住红方的马腿。没想到红棋现在已经有巧妙的进攻手段，马8进6挂角1将，黑棋将5平4，红后炮平6，马后炮1将。黑棋唯一的一步就是马5进4卡在中间，红炮5退2。这样走来，黑棋十分的高兴，因为他这里有抽红车的棋，他就选择炮2进7到底线一将，红象7进9，黑马1退3踹掉红方的7路车，这样红棋就有双杯献酒的杀招。炮5平6，马后炮1将，黑将现在不能动，唯一的一步就是马3进4踹掉红方的前炮，红后炮打掉黑方的后马，绝杀。棋友们，这个双杯献酒的杀招精妙不精妙？现在你学会了没有？好，回复到这里，我们刚看到黑棋象9退7的变化不行，现在我们再来看黑棋的第二种变化，马7进9，红马3进4。这时候黑棋也不打红方的5路兵，就走得十分巧妙，炮5平8准备来闷杀红方，又准备炮8退1来打红方的6路车，红象3退1。而黑棋1 3，他如果炮8退1来打红车，红棋炮5进4打掉黑卒1将，黑棋只有姿势，他这里可以车6退1吃黑方的4路炮，黑棋就选择马9退7保住中卒，红马踹掉黑方的中卒，黑马如果踹掉红马，红炮打掉黑马1将，这里吃着他的4路炮，他如果炮4平5反夹中炮，红帅5平6，下一步就有铁门栓的杀招。黑棋这里他就不踹红马交换，他走炮8退1来打红方的6路车，红棋顺势马5进4就拦住黑炮，黑炮4平7准备到底线一将，红象1退3，这里再打掉红象来闷杀红方，红棋就选择帅5平6准备车6进1来绞杀黑方，黑棋没有办法，炮8进8到底线一将，红棋这里如果象1退3，黑炮打掉红象就有攻势，红棋就选择帅6进1，下一步这里车6进1就是铁门栓的杀招，黑棋就选择炮7平5填炮送给红方吃，红炮打掉黑炮1将，黑棋4 5进6，红马4退6。而红帅在外面，黑棋现在没有攻势，他就选择炮8退6准备炮6平4接住红帅，红棋就选择车6平4马1将，黑将5平4，红车4进1砍掉黑4 1将，黑将4进1，红炮5平9打掉黑方的1路马，黑车如果1进2吃掉红炮，红马8进7跳马1将，这就叫抽黑车，他如果车1平3别住红方的马腿，红棋这里有车4平7砍掉黑象来吃黑车的棋，黑棋这里他就不吃红炮，炮8平4接住红帅准备来吃红马，红马8进7跳马1将，黑棋将4进1吃掉红方的6路马，红炮8平5就锁住黑方的中心线，下一步准备车4平6斗底将绞杀黑方，因为黑炮不能打红车，红帅拴连住了黑炮，黑棋就选择马7退5拦住红方的5路炮，而红棋这里也不进炮打黑方的5路马，车4退2 1将，
黑将现在不能退，唯一的一招就是象3进5，红马7进8，跳到黑棋的下路再一将，黑将4进1，红车4进1，再一将，黑将不能动，绝杀。好，各位棋友，本局棋就给棋友们分析到这里，喜欢的棋友可以继续留意后面的精彩变化。如果我讲的对你有所帮助的棋友，请关注、点赞并转发。谢谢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